今天分享一个 AI 视频自动配音工具，它能智能识别视频场景，自动给视频配上匹配的音效，还能根据你自定义设置的提示词，生成你想要搭配的音效。除此之外，它还支持提示词生成你想要的音频，短视频创作者和自媒体必备神器。接下来一起操作，双击一键启动。软件操作很简单，上传一段需要配音的视频，提示词可以默认，也可以自定义设置，其他参数默认即可。我们就用自带素材来演示。使用自定义提示词海鸥和海浪。此处没有做任何快进处理。生成速度还是很快的，来听下效果。提示词很完美的融合到了视频里。再来测试第二段。这次提示词不设置，来测试下 AI 的自动识别能力。配音也完美的融合了视频场景。这是视频原声，我们用 AI 给它配上音效，对比下。AI 配音的海浪听起来比原声更加有气势。接下来看看文本生成音频，只需要一段提示词和相关参数设置即可生成。一只狗在夜里狂吠。
火车驶过的声音，鸟语和溪流。海浪拍打海岸，测试下来，配音效果还是非常棒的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观看。